新元林玉芬只是针对了国会进行改革表达支持，他相信透过改革可以改变台湾民众生活。另外他也针对南区自来水改善问题要求原住民行政处要积极处理，他会进行协助早日来改善族人们的生活品质。县议林玉芬则是针对民进党籍的立委阻碍了国会改革，他深表痛心，同时也表达支持国会改革的理念，让台湾人民过得更好。另外，针对南区的自来水设置问题，也请原住民行政处多加用心来解决住民常年的问题。对我们这个灾民的安置，各方面的这个补助啊，因为这次因为很多的口水战，让我们的这个捐款变少，让我觉得对灾民非常的心疼。所以我有一些对这个部分，也希望我们所有花莲的县民对这样的一个所有的这个散播的这个资讯呢、啊，都要非常正确。再来就是国会改革的部分，我非常支持国会改革，这是我们国家未来的根本，也是基础。所以我认为我们的国会一定要改变，一定要改变，让我们未来的路能够更顺畅。那当然这过程里面可能会有很多冲撞，但是没有关系，它总是会有走到在一起的时候。那我也深深这样期待。那另外就是我都觉得我们原住民的这一块啊，就是比较可惜，就是赖总统没有讲到，在他的这个演说的时候没有谈到原住民的政策或者有关原住民的一点一滴。因为我觉得我们原住民在台湾贡献很多，在最苦难、最保护国家的地方都有原住民。我们的国军、我们的两栖部队、我们的这个所有军人、警察，还有救灾的这个三清，都是我们原住民。我们在这里已经8000年，我们应该被尊重也被重视哦。这个部分我要特别也希望赖清德总统能够看见。那再来就是我们有关我们就是这一年半来我在议会的这个看见，我也希望我们议会同仁之间都能够为花莲县民着想，然后提出一个好的建议，然后让我们的县政能够越做越好，让我们的百姓能够有更好的福利，不要因为大家的所有那个不同的意见，然后影响到不同的意见没关系，但是不要影响到我们的民生，不要影响到我们百姓的福祉啊。再来就是我们这个自来水的部分，那自来水部分现在我们有4.2亿，有1.2亿现在目前已经在执行了，那还有4.2亿，那我们也希望能够尽速执行，然后能够赶快让我们的乡民能够，我们的族人能够有水，有一个品质好的水可以喝。再来就是花75县，我要拜托县长这一次一定，如果没有争取到这个道路交通部的道路品质提升计划的经费，我要拜托县长能够用我们的县预算再提追加预算进来。还有我们的花193县啊，玉里的193县也能够帮我们再追加预算，帮我们铺好。县议林芬表示，部落的建设和发展仰赖着县府团队的努力，希望在福会和谐的共同努力之下，为花莲下一代打拼。记者庄义华报道。